随着人类对探索宇宙的不断深入，我们逐渐认识到地球生命的孕育离不开三个保护神：木星、月球和太阳。这三位守护者共同为地球创造了一个安全、稳定的生命环境，使得地球有足够的时间和条件来孕育生命。木星是地球的第一个保护神，它的强大引力能够将往太阳系内部飞的小行星和陨石全部拉住，保护地球免受撞击的危险。木星被撞击的小行星和彗星比太阳系中的任何其他行星都要多，这意味着如果没有木星的保护，地球将会更频繁地遭受这些物体的撞击，这会使生命的存活变得困难。月球则是地球的第二个保护神，它的作用主要有两种，一是帮助地球拦截了许多撞向地球的陨石，清理了地球运行轨道，二是通过潮汐现象起到了减速的作用，使得地球的自转更加稳定和可预测。此外，月球还可以影响地球的自转轴的倾角和方向，使得地球的季节变化更加稳定。如果地球失去了月球，将会对生命的演化产生不利影响。关注我，每天分享未解之谜、神秘事件、宇宙探索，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关注支持一下，谢谢。太阳是地球的第三个保护神，它不仅提供了光和热，还通过太阳风形成的如光层保护太阳系内的所有物质免于遭受外界宇宙射线和各种高速粒子的侵害。太阳风是太阳释放出来的粒子流形成的，到达地球后有时会形成绚丽的极光。当太阳风到达太阳系的边缘时，会与来自宇宙各个地方的粒子流发生碰撞，形成一个巨大的气泡，将太阳系全部包裹在其中。如果太阳系失去了如光层的保护，将会对地球生物造成毁灭性的伤害，因此太阳也是地球的一个几乎没有人知道的保护神。综上所述，地球的三个守护者共同创造了一个安全的环境，使生命得以茁壮成长。如果没有他们，地球上的生命将会更加艰难，甚至可能无法存在。这些宇宙奥秘的发现让我们更加敬畏自然界的力量，同时也提醒我们珍惜地球上所有的生命。